说到新能源汽车，可能大家都非常了解，为了节约环保等原因，国内大力提倡新能源载具的生产和销售，而且在政策上也给予了新能源企业足够多的支持，就算是消费者购买新能源产品也会有相关的政策补助。但是大家有听说过新能源的船吗？可能都觉得船这样大的庞然大物，电力能带动航行吗？其实是可以的。最近中国就出了一个新科技清洁动力船。据媒体报道，中船广船国际近期下水了世界上第一艘新能源内核自卸船。这艘新能源内核自卸船是由广州广船国际下属龙穴造船基地自行研制并建造的一种采用纯电力运行的货船。在这艘船下水的同时，广船国际相关部门同时公布了内核双电纯电动力船只电力标准。这一标准的确立，确定了中国将走向电力新能源载具的未来。本次下水的新能源船只长度为70米，采用自卸式翻斗装载电煤运输。该船装有重达26吨的电容和电池系统，船总电池容量为2400千瓦时，可以以8节的航速行驶超过80公里，足以满足珠江流域的运输要求。该船采用了大功率的充电装置，充满电仅需2个小时，与装卸货时间差不多。该艘船在未来真正参与运输工作的时候，可以在全程只依靠电力驱动，在整个航行过程中不消耗任何燃油，真正做到了节能减排。中国的军民融合一直硕果累累，很多人也在思考全电动力军用装备是否可以带动新一轮的军事革命。在这个问题上，笔者持保留态度。对于目前的国际军事状况和后勤补给状况，军事武器一旦进入全电的话，就会全面覆盖现在的军事总体形态。